傣族角组合训练。首先，深蹲一点，正步位准备。双手叉腰，大拇指向后。好，大腿内侧保持收紧，膝盖微微蹲下来，胯摆向左侧。蹲的时候，经过一个下弧线，摆向右侧，同时左脚向后踢，勾脚。好，反面蹲，经过右侧一个下弧线过来，偏向左侧，然后抬起右脚，勾脚向后踢。好，连起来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注意重拍在下，长蹲短起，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好，第二个动作，旁点地，经过一个正步位，然后右脚打开，胯偏向左侧，注意右脚脚后跟要离开地面，前脚掌点地，动作大一点，注意身体的姿态，塌腰。好，右脚收回来，经过一个正步位，然后反方向的时候，左脚打开，前脚掌点地，这个时候胯偏向了右侧，身体塌腰向前。好，前点步，经过一个正步，然后左脚向前，前脚掌点地，膝盖弯曲，注意胯向前拧，左肩膀向后，身体微微向后靠的感觉，然后收回脚，反面，经过正步位，右脚前脚掌向前点地，这个时候胯向前拧，左胯向前拧，右肩向后拉。好的，最后一个动作，侧后点步，经过正步位，好，右脚向旁边打开，前脚掌点地，大腿内侧向里夹，这个时候眼睛看向侧面，身体微微向后躺。好的，收回右脚，反方向，左脚向旁边点地，大拇指内侧向前点地，然后身体微微向后，眼睛向侧面看过去，注意出胯。好的，我这几个动作连起来做一次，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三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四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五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六、